讲究哈，当对方首先我从侧面从背面啊，对方推我的时候，对我的身体能不能够啊，这条轴继续推，对各个方向，对上下的、前后的、左右的，能不能够走开，能不能够松开，不让对方找到我的力点，变成背折靠打击对方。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来用我们的一个训练的思路来阐述一下王宗岳《太极拳论》中的“无过不及，随屈就伸”这两句话。首先呢，无过不及是两种尽力的形态。我们举一个例子，什么叫做过，什么叫做不及？首先呢，当我按照太极拳的这个站，按照太极拳的站姿进行站立，当对方推我的时候，对方推，我顶得很使劲儿，这我用力就过了，我只要用力，他就能摸着力点，继续推，那么我就会被他推动啊，这叫做过。过是个什么意思呢？如果我们是一个圆形的话，那么王湘斋叫做出尖儿，王湘斋大成拳老先生啊，叫做出尖儿，尽力出尖儿。只要我的尽力出尖儿，对方推，那么就会感受到力点，那么我就站不住。因为人是一个三角形，从脚到两头构成一个三角形。一旦我们的身体那个僵硬了，那么对方一推，我们这个三角形就会产生倾斜，这叫做过。什么叫做不及呢？过不及，不及的意思就是当对方推的时候，那么我的力量不足，对方继续推，站不住了。那么这两个都是不对的反应，不正确的反应。过是用力太大，不及是力量太小，捧不住对方的力量。那么按照太极拳来说的话，那么人啊像太极图一样，整个的是一个圆形。这个圆形是如何构造的呢？首先我们的人有一条中轴线，这个中轴线是可以左右的动，就像我们太极拳的画圈，那么我们在画圈的时候身体可以左右的动啊，可以左右的动，然后呢还可以上下的动啊，上下的动，手一动起来，我们身体还有一个上下的一个圆形，还有一个前后的一个折叠，所谓的胸腰的折叠，通过这三种方向的复合，上下左右前后来改变对方一个力量的方向。那么举一个例子的话，当对方推我的时候，对，身体在这儿，对，继续，身体灵活性，对，不让他得到力，对，不让他得到力，所以他用的力量永远是空着的啊，永远是空着的。所以呢，这就做到了，不过啊，没有过，也没有不及。没有太强硬，也没有太软弱，这就是一个合于太极的啊五五分的一种这种讲究。